请合掌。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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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无上甚深微妙法。无上甚深微妙法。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净心戒观法，戒观佛性不一二啊，这个啊，非有无含中道不着中法第二十八。各位比丘、比丘尼，各位沙弥、沙弥尼，各位居士，大家阿弥陀佛。阿弥陀佛。好，请放掌。我们上一堂课呢，上到132页哈，这个寄送当中，啊，那个所谓的心二啊，借外求内省，告诫我们呢，勿外求，要内省啊。那么若向外求，心残取不直啊。那么结果呢，就是南北觅菩提啊，而与菩提共行而不相似啊。所以说你应该要仔细向内观，向内求啊。所以古德说啊，终日寻春春不见啊，归来顿见啊，枝头春。天天在外面去找春天，啊，结果你回来的时候看到家里门口，啊，树枝上面开了一朵花，枝头之春，归来顿见枝头春，就这个道理，啊，那么，所以这最后一个偈子说，若能明了根尘法，长养无碍神通意。那么观察五阴假原生呢，啊，自信本来包十方。如果呢，你能够明了啊，根尘之法原来就是自信，这一念心中所本具，不垢不净，不来不去，不依不依，不生不灭，啊，非空非有。即空即有，你能了解这样？尘是客尘，为根所对，那也是自心所变，根更是自心所变现。那所以说一切就虚幻不实，念念牵灭，而又什么？而又如实不动。人了解这样，所以这人了解到这一念真心，哎，这真心虽然我看不到，可是我感受得到，它有个不动摇之性，不动本性的东西。那这样的话，了解根尘不实，这样子呢，你念念观察，心不动摇，就能长养无碍的什么定力，长养定力，那么呢，成就什么无碍的神通。那为什么叫翼呢？翼就翅膀。有了神通啊，这个神通不是指说飞天钻地那个神通啊，啊，是当然是指的，当然也包括这个了，天眼通、天耳通、他心通、宿命通，啊，那么这个，神足通，再来漏尽通，重要在漏尽通，天眼、天耳、神足、他心、宿命，这些都通于外道，通于外道。那唯有呢，这个漏尽生死尽的这个通，才是更究竟的。外道都可以学这些神通，那真正是义是无碍的，那是漏尽通。有了漏尽通，前五通，那才会是什么？才会是立身的义，才有立身的价值。你看看那舍利佛，目犍连神通第一啊，
他老年的时候照样遇到什么业力现前呢、啊？被仇家乱棒打死，那你说有神通，那大概应该 Superman 是不是这样子啊？他的经上说，他那个时候呢，念力不现前，遇到冤家债主，你看真可怕。念力不现前，神通都靠念力起来的，在定中起念力的作用，专注的那念力的作用，他念力不现前，那就被痛殴一顿，那真的乱棒打到全身骨头全部断裂。他年纪也大了，难免有点骨骼疏松，口都告得等你脆皮，啊嘞，就被抬回来的时候，他是用定力，他就定力又恢复了，他用定力坚持着。然后他说他可以不死，但是想到佛陀老了，他不想在佛陀之后入灭，他在佛陀之前入灭。他想到这很令人鼻酸哈、哦，你看他师徒恩义很重，是不是这样的？哦、他做学生做徒弟的人呢，对师父的思念呢这么深，他临终他根本就没想他自己。他问他说：“你要留下来啊？”徒弟劝他说：“师父，你不要死啊！”什么？他说：“我根本不会死，我只要神通建立起来，我现在恢复神通力了，我只要神作意起来，我这些是小事。但是呢，我算了，我还是走，因为佛陀要入灭，他知道，那佛陀大概会放风声吧，还是怎么样子啊？然后他知道了，他就想说，他就说呢，我不想在佛陀之后入灭，意思是我不堪呢、啊。”我不堪这样子，我送着佛陀离开，佛陀对我恩义太重，要是没有佛陀出世，我要不然轮回到哪里去？想了令人真的是很感动、哦、佛法是讲求什么、不贪染、啊、没有情感，但是事实上他们的师徒的这个情感还是很重很重的，只是说他不拿这个，他不被这个所限为生死轮回嘛，但他们彼此的恩义还是很重，那就不用神通，让他身体的那个业随他而去，他身体就泄了，心脏就不跳啦，肌肉就不反应啦，然后就所谓的死了，这样子。所以说啊，无碍神通抵不过业力，业力抵不过愿力，你要知道。好，那佛陀业力最重了，你要知道，他以前杀父杀母过。是不是这样子啊？也做过什么恶事都做过，他曾经一口气干掉500人，有够狠，他老人家是不是这样？但是照样成佛啊，是不是？那就是业力，业力限制不了他的愿力。哦，你要知道，啊、哦，虽然是佛力不抵我们的这个业障之力，但是我们自己愿力能够超越，能够超越。所以说往生凭什么？我们造了什么样子的业，我们的往生的愿坚固，临终随愿而去，强者相牵嘛，那愿力坚固。所以说临终最重要就是临终时的正愿现前，往生正愿现前，也就是往生的正念要现前，那是无碍神通意。怎么样能够无碍？你这是漏尽通要借具足，那其他神通就自然有，或者学而有，是这样。那么这意，意就自在通达，无往而不利，如意一样飞呀、啊，能飞。人类就是不能飞，所以显得呢很自爱，是不是这样子啊？要那个四轮子在那跑跑跑跑跑，是不是啊？翻山越岭还得顺着那个路啊慢慢跑，很累的呀。那鸟儿直线一飞就到了，是不是？那意对人类来讲代表一种自在，代表一种自在。那么呢，就能长养这个无碍的神通意。那观察五因假缘而生，假众缘和合而生，假就借，借由众缘和合而生，所以不可执着这五因。那么就能了解自性本来包十方。包就是骗，骗十方，讲包当然更恰当了，包含着，骗是他在那，我去跟他合，啊，包是他就我就含着，自性本来啊，通十方，我即是十方，
那么虽然众生，我们虽然凡夫众生呢、啊，不能显现这个自性通十方的妙用，不过呢，他还是真的这样，他还是这样。你人类仰观星宿，哦，这样亮亮亮，这是我们人类看的宇宙是这样，是不是？天人看的宇宙不是这样，我们人类看的山河大地是这样高高低低啊，那佛看的都不是这样，佛是晶莹剔透啊，是不是？啊、哦，舍利佛曾经问佛说他的世界怎么这么丑，对不对？他就用大拇指点地上，就显现出琉璃晶莹，没有山河大地，山河大地顿时消失。法华会上佛陀把这山河大地全部挪开，容受四方来的菩萨，他要大开法言讲解法华经，那是真的吗？所以说我们看山河大地很真实，那根本就是我们的心去映照的，映照。所以说自性本来通十方，通十方不是在空间上通十方，是通于十法界的十方，那才不得了。也就是你的心性呢，其实 你也包含着那个鬼神猫狗罗汉菩萨他的法界。所以天台讲三千法界是指这个意思，你心中有鬼法界，有畜生法界，地狱法界，有阿罗汉法界，有佛法界，事实上是这样、哦、是这个意思。那么所以本自性本来包十方，就是自性一念具足三千法界的意思。好，那么这一观我们呢也比较比较简单的了，大家跟解释完毕。现在下一观，戒观自差别福田不等法第二十九。戒观自差别，智慧有差别是什么意思啊？是圣智慧有差别。罗汉、辟支佛、菩萨、佛、圆觉，声闻、圆觉、菩萨、佛，这四圣为什么叫圣呢？有别于凡夫，出离生死，谓之圣。智慧有差别，所以呢，与身福有益啊，耗田不等啊，能够滋润出来的福报不同，所以说福田不等。什么叫福田？它是一种田，能增长福的，能长出福报的，谓之为田。啊，谓之为田。田有长养意，长而养，长养福报之处，谓之为福田。所以福田就不等。为什么讲这一件？你看，利他有四观，第一观发菩提心，第二观就是操作利他之行，第三观要操作利他之后，你就要观察一些众生皆具佛性，你才利他才能深刻。接着呢，怕你呢意志不坚呢、哦。嗯，那么也怕你了解到说，那既然诸佛都一切众生都有佛性，那这样我就得少为足了，所以说要让你观察福德智慧差别不等，智慧福德福田不等，让你求最上无上道的究竟佛果，让你较量功德啦，简单讲就较量功德，让你呢求乎上，发乎上，求乎上，发心上上，更上一着，这样子你才能知道最后利他的结果是要成佛的啊。所以利他观性啊，虽生佛呢已无，虽生佛无殊啊，可是约未正真，推凡圣而晚矣啊。你说要利他观察众生的佛性呢？虽然说众生与佛是没有差别，可是约那个修行正德真理的深浅来说，那我们必须知道凡圣乃至于圣人本身都有种种差别，我们必须要了知位阶的差别，而不能得少为足，要念念真上到究竟。所以天台讲判位就是这个意思啊。他为什么要判位呢？就让你不要得少为足啊，
然后任取这个下位为上啊，那滥称圣贤啊，所以天才修行要讲判位啊，判你的果位啊，那你只是少分境界，弄得像是装神弄鬼啊，像个圣人那个样子，说什么在开悟了什么。最近这个第四台上面还有人在那边讲说他是六祖再来，啊，公开说，那不在远处，就在高雄而已，就在高雄而已，就是公开说，是这样子，那天给伊慧师他妈妈看到了。那跑来跟伊维斯讲，伊维斯跑去看，然后这荒唐。那是你要怎么说嘞？但是还是对人家没信呢，是不是这样啊？那六祖再来哦，那就这回事哈。所以说这个要是观察福田不，这就是有点叛位的意思哈。好，那么我们看原文哈，本文。这根一是什么呢？摄前起后，摄前面的三观来起后面这一观，起现在这一观，以起大心修自他力，兼观佛性。以起大心是第二十六观嘛，修自他力是第二十七观嘛。那么兼观佛性是前一观二十八观嘛，对不对？此是因相，这是修因。现在呢，叫做果相上起差别。是不是这样？次第须观果，果是佛智，果是佛智哦，我们的果是佛智哦。可是你不要任取阿罗汉、必知佛，或者是声闻，不要任取阿罗汉、必知佛，或者是菩萨哦。他要告诉你，还是有差别的。所以说，果是佛智。经云，那现在人一是什么？较量自福，较量智，较量福，利明先说明。先简要的说明啊，经云：满大千界众生智不及一须陀洹智。人一利名，分别来比较明白。首先是就智有差别来说，满大千界众生智不及一须陀洹智，世界须陀洹智不及一斯陀含智。世界斯陀含智不及一阿那含智，世界阿那含智不及一阿罗汉智，世界阿罗汉智不及一必知佛智，满十方世界必知佛智不及一种性菩萨智，如是劫集不及一十地菩萨智，满十地菩萨智不及如来一念之智。是故世尊智慧大海，恒沙大士咸共思量，不知如来举足之事。是故汝当一心精进，求佛智慧。那是较量功德啊，让你求第一无上究竟的佛智。这入宝山了嘞，全天下只有入佛门的人能成佛，是不是？还没有入佛门，他有佛性，但是他不懂得成佛法嘛，他不能，他没办法。没办法学成佛之道，那你已经入宝山了嘛？你已经来修行了，何况还出家？那你还发小心修阿罗汉果？擦，真是入宝山得少为主，是不是这样子啊？所以说，这个《法华玄义》里头啊，智者大师就说，他为什么要叛位？他就是要让人家不要自得少为主，不要滥称圣贤，不要滥立。未接，然后修行无有次第，意思是一样。你要知道有接次，那你才知道目标在哪儿嘛。你看看世界奥林匹克比赛，有谁会记得第二名？我问你，是不是啊？有谁会记得第二名？啊，你谁也记得，但永远是记第一名，是不是这样？那所以说呢，我们要求乎上上，这不是贪心，这是你的自信显发，最后是要到究竟位，不然还是有疑惑嘛。但是用字的差别来说，不是很容易懂了，就不必什么解释。满三千，满大千界世界众生，世界众生的那个智慧不及一须陀洹，须陀洹是出果，出果已断八十八死见惑，断尽见惑，见惑就是思想上的疑惑，见解上的，就是没有什么。
没有这个五力死，那就是五邪见，没有五邪见。这个满大千是指什么？是三千大千世界。三千大千，三千不是三个千、啊、是指说一个一小千，再来一个大千、哦、那么呢，这个佛化的世界呢，这阎浮提众生，阎浮提的众生呢，南瞻部洲、北俱卢洲这样合起来的四个世界，这样为一个阎浮提，那一千个阎浮提小世界，小这一千个小世界中世界，一千个中世界为大千世界，这样叫千的三次方叫做三千，这样懂意思吗？小千、中千、大千，哦，是这样啊，小千就有一千个阎浮提世界，这样组合起来为三千大千世界，是一个佛所化的环境，一个佛所化境，所以佛很忙的呀。佛在我们娑婆世界只示现一个小小的样子而已、啊、他三千大千世界去度化，那是一个佛的化区啊，也观窟啊，黑观窟哎、啊，是这样子啊。那你看看这个无量诸佛，所以这个宇宙多大，无边的啦，无边心量所在之处就是世界所在。人类就是在起妄想心，在这种无聊的这种妄想当中，要找寻世界之边缘，还在描述宇宙有一个开始、啊、最近澳洲有个科学家，他又发现新发现哦，他发现光速会变，哇，要是真的给他推翻了的话，那真的是又开启了二十一世纪新科学。要是真的光速会变，爱因斯坦就错了，那爱因斯坦修正了牛顿，目前没有人能够修正爱因斯坦。而量子力学本身是另外一个范畴，它是借用了相对论的某一个像性格、某一个现象而已，它还是独立的。但是如果真的相对论会被修正的话，那真的还是大发现、哦、那么这个不妨拭目以待了、哦、目前提出来这个，如果能被实验所证实的话，这个人十个诺贝尔奖都不够他得、哦、那就是有新的发现。但是又怎么样呢？我告诉你，有一个东西是比光速还快，就是你的心念，是不是这样？佛陀要去知道过去未来，根本不用走光速这样走，对不对？他刹那即至，是不是这样子？所以说人类啊，就在那些搞那些无聊的科技，总是绕不出一个究竟来。那你说哦，那你自己也在用科技的东西啊，那你还在骂科学？我没有在骂科学啊，我只是要你不要迷信于科学，那些就是什么？那些就是奇气惑众，能够惑你的什么意志心？那你就能够拿来用就用了，你不要太迷惑于它，这样就好了。它不会找到真正宇宙的真理，宇宙真理在你的心中的，在你的心中啊、哦，是这样。因为你心才是最精密的实验室，人类的实验都是很粗糙的。哪怕是最高能物理学的实验，它也是很粗糙的。以心来看，那都是在计算的时候都舍掉了很多的条件，把它简化再简化的结果，简化到人类能观察的范围以内，那计算才有价值。好，那它才观察得到，那计算才有意义。它观察不到，就没有什么好计算。所以说，科学是很粗糙的东西。以心来看的话，那是很粗糙的，啊，就不要迷信。也不应该傲慢、哦、我们应该谦卑一点、啊、其实心每个人都有，所以每个人都有一个很好的实验室，你的禅定中修心，那就究竟、啊、所以我差不多大学读到大三下学期相对论读完之后，我就大概就知道，嗯，虽然我第一志愿去读物理系，但是呢总是有该离开它的时候，毅然决然，那大四就准备去考预官了，就也不要去做别的事啊。那很多人都说，哎，你何必这样啦那样啦，讲一堆话，我不为所动、啊、我不像进程这样会有所动是不是这样子 啊不为所动、啊、那么呢，嗯，好，那大千世界的众生啊，就一佛所化的化区里头的众生啊，所有的智慧合起来不及一须陀洹智，一个初果，
断见思见惑的众生的圣者。那么呢，一三千大千世界那么多的须陀洹呢，智慧呢还不及一个斯陀含，他已经断了欲界六品的修惑，就是思惑了，见思思，就是思惑了，嗯，啊，那么呢，一世界这就是二果了。那么一三千大千世界的二果圣人的智慧呢，不及一个三果圣人的智慧，那就断欲界九品的思惑了。那么呢，一个世界的三果圣人阿那含呢，合起来的智慧不及一个三界阿罗汉，一位阿罗汉，那三界的什么呢？三界的见思惑全部断尽的阿罗汉。不过一个三千大千世界的阿罗汉的所有的阿罗汉的智慧呢，合起来，三千大千世界所有阿罗汉的智慧合起来，也不及已经清已习气的辟支佛。观十二因缘生灭法，自证成佛的辟支佛，他已经更清习气。那满十方世界现在就不是一三千大千世界，是满十方世界了，我更可怕，更一下跳到那里去了，看到没有？为什么？因为这是已经从小乘跳大乘了嘛，是不是这样子啊？那就更速度就要更快。比例就更增加了，你懂吗？现在是满十方世界，那就整个宇宙法界，法界所有的什么呢？辟支佛的智慧还不及一位种姓菩萨的智慧，所以登地以前已入大乘种姓，也就是十姓未满，这样子。那他呢，见到佛性，可是未破无明。未破无明，所以是属于原教的内凡位，内凡位这样，他浮断见思而已啊，所以你也不能说他是圣人，所以只好叫他内凡。不过他的智慧已经大大超过辟支佛，那这阿罗汉就别提了。所以天台讲说啊，这是天台意思一样，他所以这也就是经论上的意思。他说，像这样子的凡夫的智慧啊，那阿罗汉根本就不及他千百万分之一，凡夫智慧而已啊，那他不及他千百万分之一，是这样啊，他浮而已啊，他浮烦恼而已，还没有断啊。当然我们是什么？我们连外凡都算不上啊，我们连外凡都算不上，我们这真的是薄地凡夫啊，当然还比不上那个。那我讲的这个内凡是谁？智者大师。智者大师，慧智大师已经是贤位的人了，同伦位的人，同伦位的人已经突破无明，他是入三贤位，那就别提了，那就没有人能知道了，他怎么状况了？哦，是的，凡夫已经没办法知道他状况，是这样啊、嗯。那好，那么这个不及之满十方啊、嗯，好，不及一种性菩萨，种性菩萨就是已经见佛性。不过未破无明，是指三贤位之前十姓位以来 以来的众生的菩萨，种姓菩萨智，据智者大师自己称呢，他是这个位置，他是在这个位置上，种姓菩萨、哦、是这样啊。如是劫集，如像这样一劫一劫往上啊，不及乃至一直往上呢，也不及一位十地，最后呢九地不及。十方世界的九地菩萨不及一位十地菩萨的智慧，就是这个意思，一路这样比上来。然后呢，满十地菩萨智，满什么什么？什么叫满？满一切世间十方世界的十地菩萨的智慧全部集合起来，哇，怎么呢？不及如来一念之智，一个念头之智。我们凡夫的智慧有时候是很颠倒，很薄少。这一期的那个科学人呢、啊，怎么会放在我房间里、办公室？等一下拿下来你们看。语人，你看看那一篇文章，那好大一篇。语人，那就所谓的什么学者症候群，他就是脑性麻痹者，
他真的很可怕，这个人现在好像还活着，他脑袋瓜子有记了750本这么厚的书，他那个什么百科全书啊，过目不忘。但他不知道里头的道理哦，但他会知道，这是什么，这是什么，这是什么，这样哪一页的哪一行的哪一个字，他说完全清楚。那还有一个人呢，更可怕，他是苏联人那样的，他从来没学过钢琴，也不会五线谱，而且是脑性麻痹人，甚至于大小便还要人家帮忙，我都没记错啊，是这样。那个什么柴可夫斯基，还有什么什么巴哈，什么贝多芬的乐曲啊，听过一遍，他可以用钢琴从头弹过一遍，一音不缺。哦，他来学水路的话，我看半天就搞定，真的是半天就搞定。那老人家唱过一遍，他可以完全随学着唱。哇，真是太可怕！他记下2-3000首交响乐、什么古典乐什么的，而且你只要起一段，他就可以下面全部给接下去。哇，有这种情况，有这种样子的人，天底下有这种人呢？但他脑性麻痹，可见我们的大脑真的使用的太少，他毫无被训练呢、啊，他天生这样子的啦。可见他就是所有的脑的机能都停止，他转移到这里来，你懂意思吗？那我们这一天到晚妄想纷飞嘛，早上要吃什么，下午要什么，我要干嘛，我这里痛，我那里痒，想这个，我们的脑袋瓜子乱七八糟嘛，所以无能为力啊。那你就可以从这个与人的境界来思考，他是个大凡夫，他毫无训练，也无禅定。他只是因为生理的机能使得他就具有这种很朴素的能力。那你想想看佛，你可以想想看佛，天底下什么事情只要让他这样看过一遍，他不是就全部就知道了吗？全部就记得了吗？像那位能够听乐谱的那个人，你简直想象，这简直是神啊，这不是人嘛，但他就能这样，这完全没有训练啊。而佛是甚深智慧跟禅定，所以说根本就不要提什么。所以在经典上不是提那个穆建莲嘛，人家说他神通第一，有一次有个外道跑得来就跟他讲，穆建莲，听说你有神通第一。穆建莲说，是啊，怎么样？你说那棵树上面有几棵叶子，几片叶子？那真的他就是有这种力量。他看了一下，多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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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几千几百几万片叶子。那个外道一听，大海啊，我自己也不知道几岁，这样说说我也不知道是对还是错。他说，那你转身过去，他就偷拔了一页，这样放在后面藏起来，然后你再看这多少页，然后他就说，少了，那多少嘛，你说啊，多少多少，几百几千几万，那多少页。他听一听，他把记下来，把 PDA 拿起来算一下，前一个数目跟后一个数目相减啊，他跑到树底下去偷偷数那个叶子，数靠腰，我们要讲细的，他的差额真的是他拔下来的那一坨树叶。他想，哇塞，这佛陀弟子实在有够厉害，他不是乱讲的嘞，他这个差额真的是他手上那一把树枝的那个树叶的数目。哎，真有这种样子？为什么能这样？禅定。所以真的人类的智慧太愚痴了，现在想起来真的太愚痴了，对不对？人类哪有这种智慧？没有嘛。可是与人开始就有了，对不对？他的性格，他没有被训练，他就能这样，可见人的本能就能这样啊，他不需要上帝赐给你啊。所以不要用经验来思考佛的智慧，不要用经验来思考佛的智慧，是不是这样的？那么呢，这个杂志就在现前，你等下看一下，那个科学人150年的历史，他的文章都是很小心翼翼的，你们都可以看一看，是这样，意志的，他绝对比看报纸还管用，是不是这样的？有人看报纸老爱看副刊，是这样的，那你不如看那个更有内涵，是不是？
我没有说看副刊不好啊，啊，是这样。那么呢，是故呢，则不及如来一念之智啊。那是故世尊智慧大海啊，恒沙大士闲共思量啊，不知如来举足之事，这真的有可能，是不是这样子啊？真的是不知如来举足之事。你想，我们也不知那个与人的智慧啊，是不是这样的？啊，台湾有好几个小孩也都这样啊，他可以记得他呢，他生命当中任何一个时间的日期，上午、下午几月几号跟农历，他都可以知道，好可怕！他才小学一年级而已，是这样子，但他不知道那个日，他对那个数目完全非常清楚，不过跟他有关，他才记得。他第一天去吃麦当劳是几月几号几日，那么农历是几月几号，那第一天啊、去打针是什么时候，那么第二次再去打针又什么时候，那上小学的时候是什么样，哪一次第一次月考的时候是几月几日几号，他完全记得清清楚楚，不用特别记，是这样。那还有一个小孩子很糗，很厉害，他几乎是他爸爸的秘书，因为什么？那个什么，他只要看过一次他爸爸手上的那个什么，那个电话号码，还有那名人名，他就对得上来。然后你就问他说：“哎，几号几号？那个88248824是什么哪个电话？青龙市。”他立刻就讲出来。然后你倒过来问他：“青龙市电话几号？”08882424，他会对得上来。他简直是一个比 PDA 还要快的什么的，那个人工电脑一样，噔就出来，噔就跑出来这样。可是呢？你要让他学习思考的东西，他学不来，他脑性麻痹，没办法思考，他没有思考，但他记忆力有这么超强、哦、各位，所以说这个东西真的是在的、啊、真的是在，所以诸位啊，要相信佛智不可思议啊、哦、你才会相信佛力不可思议、哦、不知如来举足之事、啊、所以说你就不知道他如来具足，所以说你既然这样子，那你就相信说佛陀历界一定有他甚深意涵嘛，非一切凡夫能够什么能够思量分别，你只有照做的份，所以你今天你怎么可能又去毁坏戒律呢、哦、是不是？所以你不要用人法去解释佛的照做，佛的，所以说佛乃至不会随便一微笑，对不对？所以你微笑一定有意义，有一定有妙意，所以举足之事你都不知，那你还能够随便张皮佛在做什么吗？哦，是这样。那更何况罗汉都能有这大力量了，就不要提佛了。是故汝当一心精进。所以说现在这个结论，你应当一心精进来求佛智慧，这都是你我可得的。你看那个与人那个那种特别的人，哦、他。这类人呢也没有特别学啊，他刚好因缘让他有这个能力凸显出来，这就是人类的本能啊。下面魁二啊，就福田不等了，以下就讲福田的问题了。若以饮食衣服卧具汤药的四事供养啊，那么呢是一世界的凡夫众生，整个世界，整个什么三千大千世界，这个一世界是指三千大千世界的众生，不及布施一须陀洹。那布施整个三千大千世界须陀洹呢，不及布施一位斯陀含的饮食衣服衣药卧具，乃至结集不及一辟支佛，不如供养一种性菩萨，结集乃至不如初地圣人、二地、三地、四五六七八九十地布施此诸三贤十正，满足一劫，皆是干脆的，通通都布施了。从初地，从那个什么，一切的圣人全部都布施无量无边哦啊，然后就布施三贤十圣全部，而且在时间上满足一劫，在空间上来讲，所有世界的圣人你全部布施了，哎，不及供养如来一时果报，靠！所以你看遇不到佛真的很亏耶，是不是这样子啊？你看当时那个。阿育王他拿了一盆沙子遇到佛，一供养之后下辈子干了、那个什么，就干了阿育王，干了轰轰烈烈，是不是这样？最后还正出国，正二果还出国。你看看咱们呢，
苦苦的怎么样，跑那里去供养，跑这里去供养，弄得忙碌的要命，对不对？还耗费了很多精神力量，弄不动，所得福报甚为微少。所以为什么要求生西方极乐世界啊？一时之请，供养十方诸佛，哇，太爽了，是不是这样子啊？那功德简直就不可思议。你以此功德，你看你可以修多少大智慧，福能滋润慧啊，所以修得快啊。所以我说去了赶快回来是有可能，去到那里当天早上你就趁佛功德去供养十方诸佛，然后就跟十方诸佛说拜拜，我要回娑婆世界，我现在我徒孙正在等我，我要去那里投胎，赶快过去。那你已经供养那么多福报了，对不对？修好报啊，回来怎样出去读书，吐了回来就能够什么，就能够修行了，福报具足了嘛，是不是这样子？所以真的想起来哦，你要相信得了，承担得起来，你就知道，哎呀，这是求往生太棒，是不是？供养十方诸佛，那你要这样比起来，你看不及供养一如来一时果报，所以说见佛闻法那是大福报啊，大福报。那么何以故？为什么呢？如来有大智慧故，消诸天世人供养恭敬，智慧多故，消于多供。有智慧，有空性的智慧，有空假中三谛圆融的智慧，所以说呢，它能消受这天人世人一切的供养跟恭敬，那智慧多故，所以能消于多供，是这样子啊。那么呢，无一智慧，如果你没有一点智慧，地上水业尚不得消，何况人死？地上水业是水业，就是水，就是水菜的意思啊。地上生的那自然天生的野生的那些水菜啊，你都人家随手拔来的，一点都不珍贵，对不对？好，然后就来供养你，你都消受不了，你都消受不了，你没有智慧。那诸位，那叫我修行没智慧，你不用担心。只要你守五戒，哪怕你在佛寺院里头打扫、关门，点个灯，这样子你就具足智慧，你就具足智慧，你就有福报堪受人家的供养。你在庙里吃饭，你就不用担心了，不用担心说是你弟弟给我钱，你弟弟给你钱呢，你不好意思用，啊，你好好修行嘛，是不是这样的？功德回向于他，将来他就会得大利益。你不要尽想着说，用人家钱不好意思，你该用就用，不要滥用，那好好的用，那功德回向给他，这样就好。不然你说你要还，你不好意思，那你爹嘞？你爹养你这么大，你又报了他多少恩，你就不会不好意思啊？所以说要不好意思的事情太多了啦，所以你就好好修行就对了，应该是这样想，就。你懂得来修行就是有智慧，那就堪受寺院的饮食，不必担心。地上水业尚不得消，何况人食？人食是指的说经过操作努力得来不易，那得来很易的你都不容许消受不了，何况呢这个得来不易的。那么人二结劝，汝当领解戒之本意，你当要了解我这个进行戒观的本意啊，是要你怎么样修习境界，莫令缺犯。首先你还没有结束哦，我的本意是让你修习境界，莫令缺犯。然后呢以戒禁故亦得禅定，戒禁而得禅定，所以戒是手段不是目的，是要修禅定。然后禅定亦得故，定心清净，发于智慧，发生智慧，那福德具足，成五分法身一切种子，这到这里才是戒之本意。前面都是手段，让你持戒修定发慧，那福德具足，成五分法身，五分戒定慧解脱，还有解脱之戒，
对，亲自走到解脱来，他知道解脱的相状是什么，那叫解脱之见。五分法身，佛的法身就是这样，戒定慧解脱，解脱之见，这是一切的一切种子，一切智知一切一切一切万事万物的平等相，这是空性见，是声闻，通于声闻。那么道种智，佛道之种的智，那是解什么？解一切万法的差别相，这是解妙有的智。所以假智前面是真智，现在空真空之智的妙有之智是什么？道种智。那一切种智呢，就是佛的萨婆若海的智慧，究竟的佛智，就空假中三谛圆融之智，叫一切种智。就是，所以你看看《净心戒观》从一开始讲是讲说要净你的心，是净佛性的那个真如佛性心、实相心。那到这里就告诉你，就是要你得一切种智，那就是戒之本意啊，灵解戒之本意，戒的本意就在这里。所以这个心不是妄想心，也不是第八意识的心，前六意识的心。也不是阿赖耶识的心，都不是，是指的你真常心，一念三千的心，是这念心，真常心，那还是别教义的，好，那么的心二是推显自力。关于佛的自力呢，我们再来把它说明一下，说佛的自力是什么样子的，推论显扬佛的自力的内涵。人一是标举，诸佛自力经更略说。诸佛的自力是长什么？是有多大的力量呢？多大的范围呢？现在我们略略而说。人二证明，十方世界一时细雨，经多年月。一训言勤，悉知低数。第一个譬喻，十方世界啊，一时同一时间下雨，而且下了什么呢？多年月，哈，不是下多少年多少月。你看这次啊，西南气流受台风环流影响，搞了我们这七八天下雨，大家七荤八素。是不是、啊、骨头都快溶解掉了、真的是水搭搭的、那我们都完全一筹莫展，佛嘞还能够知道这些雨滴总共多少滴，你看这太可怕了，是不是、他知道下雨多少滴，对不对？所以一训言勤，看一下子就能知道呢总共下了几滴、这样。好，再来，十方江海，总之湖斗，十方世界的那个江河海水啊，全部把它集合起来，它的体积有多少？佛陀一训言勤也知道多少。还有十方铁围须弥大地，普资金量，铁围山，还有须弥山。铁围山的大黑山、那须弥山就是我们那个阎浮提的环境中间那个山，外面有七重海、七重香海、七重金山，然后须弥山上面大、下面大、中间小，那须弥山，他都知道它重量多少，这就是显示佛的智力。法界刹土而许成数，或遍虚空界众生心行，悉知善恶，一一众生知某劫作佛。这有几个？首先是说法界的刹土啊，他都知道呢有多少的尘埃之数。法界刹土知而许成数，这里头有个，或者呢
遍虚空法界一切众生的心想心行，佛悉知他们起善念或恶念。这又是第二，这又是另外一个，所以这一都应该用分号的。悉知善恶之后要用分号，这里要一个分号啊。好，然后或遍虚空之前那个咒点呢？啊，法界刹土，悉知而许成数，咒点，然后悉知而许成数。或遍虚空界众生心行，悉知善恶，这是比较他还有他心通能够知道这个。再来更有什么宿命名、神足名啊？他能知道一一众生，这是法界一切遍虚空的众生，是某劫作佛。他能知道他什么时候会作佛。你看他《法华经》上有没有对一切众生都受记？有没有看到？是不是啊？他就是显现出这个功、这个智慧出来。那么十方山海天地日月，至于掌中游行啊，地势梵王不觉来去。你要知道，地势梵王依于十方山海日月而存的了。他意思是把整个三千大千世界自在手掌上，如安摩罗果，有没有？《法华经》上不是这样讲吗？是不是这样子啊？《法华经》上不是这样讲吗？三千大千世界自于手掌，如观安摩罗果嘛。是不是这样子啊？意思一样。那么在那里动的时候，于十方游行啊，那个地势梵王啊，不觉去来，他不知道，他以为没有动，像在火车里头一样啊，那他不知道火车在动还是没在动。这表示他的神足通自在，他心通自在，宿命通自在，是这样。这已经宿命名了。还有十方水火悉着口中，水不灭火，火不损口。这个呢是指的他的什么呢？指的这个佛啊能够任意的操纵心内的事，内心四大跟心外身外的四大，身外四大跟心内内本身的四大是交融一气，他可运用水火地水火风啊， 互相交融而不互相影响，内四大跟外四大呢运用自在，那就这样就可以怎么样视线种种的山河大地，他还能视线山河大地，你看看他能动用这些四大外转动外四大，是这样。好，那么呢若欲据说不可穷尽，以下是结论了。若欲据说不可穷尽，那么这些知道一下哦，你要常常去意念哦，你才会对佛起无限的敬仰恭敬啊。我们就出家之后，常常就不去注意这些，总觉得佛的道理比较重要。这些讲讲佛的神通妙用，跟我何干？有干那、啊、怎么不干？信得过的才能信仰大乘。的不可思议啊，这无非就是一念心的作用而已，你要信得过，是不是这样子？所以你要去常常去理解。所以大乘经典一开始放光动地，那是最重要的，那个你把它略过，你把它略过，你的信心就不建立，而信心不建立，下面讲的法呢，你就是什么用众生的凡夫妄想去推度的。所以为什么大乘经典常常都有那会现种种相、种种毫光、种种境界，然后弥勒菩萨就起来产生疑惑，然后就要去问文殊菩萨，文殊菩萨说哦，这是一个很甚深的智慧啊、哦，如何如何来求来佛讲，佛又说不说，这太深了，你们不懂，这不是故意在那里卖关子，那就是。他铺成一个大乘的一个信心的境界，信为能入啊，所以说这 你不要小看这些，这些道理不深，文字不深，听一下就懂。这里头就具足的是什么？具足的就是佛的真实的智慧，
的作用才能这样。所以为什么说普贤那个不那个普门品为什么是法华经的流通分？它上面都在讲观音菩萨的种种妙用啊。那观音菩萨妙用跟佛妙用无关呢、啊？为什么这样讲？它是在显现说菩萨有这种种身语意业，还有呢，这个地水火风种种的妙用。你看黑风虽堕船舫，念彼恭敬观世音，就能够离苦啊、哦。那么呢，有人对堕落大山，念彼恭敬观世音，能够如日虚空住，这就是虚空也能变，四大也能变，地水火风空都能够变，神识意识心也能变，这就是在讲你的佛性的作用，真如佛性，你有这种大作用，所以它叫流通分呢、啊。它放在第二十五品当中作为流通，让你产生对佛的实相智慧一种什么？一种信心呢、啊？这个信心流通啊。哦，那他用普度普门那个普门普度的方法来产现，来让你看到那个信心。所以诸位这样了解吗？啊，所以这些也是，你看古德都是这样相信的，人家修得成功。现在呢，自认为他很聪明，他都说这个叫做什么？这个叫做譬喻，不是真的。佛只是人而已，佛只是在这地上走路、吃饭、大便这样而已。佛跟我们人一模一样，没有其他佛。那已经就是声闻，那讲到这样，你大乘再来倒过来讲成这样，那你就简直就谤佛了。佛有这种真实的神通性，要相信，你才能信入大乘。啊、哦，所以宣祖说：“若欲据说不可穷尽，说不尽的。”以下是重生。以上这些智力是从哪儿来呢？如是神力从五庭观生，五庭心观，从三十七品生，从四无量心生，就四等心呢、啊，四无量心，从六波罗蜜生，从大乘十地生，大乘十地的智慧而生，是名诸佛智力神力。所以说，总而言之，是名诸佛的智力神力，从根本的断财色五庭心观这样来生，因为神力从五庭心开始，所以总说一句啊，是故啊，是名诸佛智力神力，都是从断财色做开始，这样懂吗？那么那个允堪律师说这一句话是多讲的，从断财色五庭心观生多讲，其实也不是多讲，他重说一遍说，一切智力财力都从断财色开始，断财色你才能断烦恼，你就离我执，那一切的神通妙用从这里做开始。以前都讲过了哈，好，那么我们就现在上到这里啊。向下文长复以来日，我们回向。众生无边誓愿度，烦恼无尽誓愿断，法门无量誓愿学，佛道无上誓愿成，志归依佛，当愿众生体解大道，发无上心，志归依法，当愿众生深入经藏，智慧如海，志归依僧，当愿众生同理大众，一切无碍，愿以此功德庄严佛净土，上报四重恩，下济三途苦。若有见闻者，悉发菩提心，尽此一报身，同生极乐国。南无阿弥陀佛，南无阿弥陀佛，南无阿弥陀佛。南无阿弥陀佛。